云端上面也会可以看到那个有关讲义部分哈，其实这边有相关的补充资料哈，那我也把它做一些整理啦，包含就是说怎么去加那个外挂哈的部分，那这个外挂其实也是从网络上查到的哈，这个主要就是说以前可能习惯用 Eclipse， 但是一直想说 Eclipse 能不能加上 Python， 如果可以的话玩得更好啊，就是 Google 找一下吧，后来发现有这个外挂可以用啊，当然不是只有这个外挂，其实还有其他的外挂也可以符合我们要的，主要就是把那个 Eclipse 拿来做开发 Python 使用 OK 哈，所以这个部分也许哈可以那个稍微了解一下。那下午的话我们接着来看有关哈几个重点，包括就是那个基本的语法跟结构控，那结构控制主要就是做逻辑判断啊，那逻辑判断任何语言都有了哈，一般是用 if 嘛，如果一层单一一个 if 啊，然后如果两重的话就 l if， 有没有？那其他语言也差不多嘛哈，然后如果还有第三重或多重的话就是中间加 l if， 好，不过 VBA 叫 else if 啦，反正语法差异一点点，但是实际上它的做法都差不多 OK 啊，所以后面的话呢我们就是会来讲这有关基本语法哈跟结构控制部分。那第一个呢我们先了解什么叫变数啦，不过在任何语言一定都有变数，那只是说其他语言齁跟那个 Python 里面最大的不一样，就是我早上讲的变数部分的话齁，在 Python 里面不用宣告齁，啊 VBA 里面呢也不用宣告，不过 VBA 跟 Python 不一样的地方是 VBA 你要宣告也可以，但是 Python 是一定是不能宣，就一定是不用宣告齁，差别在这里齁，所以有时候你们看那个人家写 VBA 程式，奇怪，有的人写了很多的宣告，但有的人就是不宣告，啊，哪一个对哪一个错，哦，其实都没有对错啦，反正你习惯就好了。所以我跟各位讲，哦，程式设计最麻烦的地方就是说十个人有十种写法，不同的人有不同逻辑，写出来的程式一定是不一样的 OK， 所以特别注意，哦，没有所谓的标准答案，哦，OK， 而且差异性还颇大哦OK， 所以齁，哦，程式部分千万请注意齁，哦，不要一直以为有标准答案，或者你要看我的答案你可以参考，但是你可以齁，哦，不一定受到我的答案给限制住了，你也可以去想想看有没有其他的写法，那个写法比较适合，就是说是你想出来的是最好的写法，因为那个是很直觉的齁，哦，程式最怕就是说你拿别人的好，然后就把它充当是自己的，那就麻烦，因为很多时候问你为什么这样子，你根本答不出来，你根本就是复制贴上而已嘛。OK， 所以特别注意哈，哪怕是你们学完我的程式，你也可以用自己的写法写写看。啊，但是呢，万变不离其宗啦，变数一定是不会变的，反正呢，写的方法都差不多。那什么叫变数啊？反正简单讲起来，这边有一个叙述啦，不过简单讲起来就是我要把东西存起来嘛，存在哪里？存在电脑的记忆体里面嘛，哦，弄个地方。啊，只是说呢，你不知道放在记忆体的哪个位置，你不用配置，你也不用指标，反正就是放在那边就对了。OK， 那至于里面放什么形态，欸，Python 里面很特别，就是你第一次给它什么，比如说你第一次给它一个整数，那它就 int； 如果你第一次给它一个文字，欸，那它就是一个文字了，就一个字串。啊，如果你有小数点，它就浮点哈，诸如此类的。啊，如果你给它一个日期时间的话，它就是日期时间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啊，所以哈，哦，它会自己去调配，也就是说你不用特别去先宣告让它知道说你这个只能放什么。我觉得这个跟其他语言比起来，就会有一个比较方便的地方。也就是说哈，哦，大数据分析里面有一个很重要定义，里面很重要的就是你的资料来源有一个不确定因素。也就是说我的大数据分我来源不知道是什么形态，我也不知道是文字，也不知道是到底是数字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小数点。那如果你先宣告，你就先宣告一个数字了，结果来了是一个文字，那你直接放进去就错了，就放不进去了。 OK， 所以齁，哦，在 Python 也许它有它的设计理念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就我刚刚讲的，你丢什么给它，它就是什么。所以 score 如果你丢 80， 那它就是一个整数OK， 好，啊，将来如果你要变成文字的话，记得哦，早上有讲过，你要加 str， 有没有？啊，如果你要变成数字，整数就 int 嘛。那如果有小数点就 float， 啊，大概会有这几个。哦 ，OK。另外的话，顺便讲一下哈，哦，在那个 Python 里面的注解符号，所谓的注解应该知道吧？哈，哦，
所谓的注解就是说那一段程式是不会被执行的。啊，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在程式里面啊，加上一个井号的话，它底下的程式就不会被执行啊。这一点等一下我会 demo 给各位看一下。像这个后面有个说明啊 ,float 等于香蕉啊，放进去。那后面有个井字号开头的后面这些就是一个注解，不会被执行。OK, 你不能说你没有井字号，如果你有个井字，你没有井字号，那程式就发生错误了。他说，哎，奇怪，你怎么放一些怪怪的东西在这里？啊，另外还有一点哦，顺便讲一下，在那个程式里面哈，文就是前后的双引号哈，你可以拿来表示这个资料它是一个字串，或者要叫文字了哈。但是在 Python 里面哈，你可以用双引号，也可以用单引号。OK, 特别注意哦。所以啊，有些人习惯那个文字前后用单引号，你不要觉得他是写错了哦。哦，那是习惯问题。啊，那像我的习惯，因为我以前写过任何程式都是双引号，所以我干脆哦，一律都用双引号就好了。OK, 这一点可能要注意啊。在 Python 里面哦，文字单引号跟双引号都可以，但是千万注意哦，不能前面跟后面不一样哦。你如果用双引号，你就两个都双引号，你不要一个双引号一个单引号，那就错了。OK, 这一点可能要注意一下哈。那其他的话呢，还有哪一些可能要注意的？那命名规则可能注意一下。第一个，你的变数名称不能用什么1234566这种，不要一等于三，二等于五，不对啊。它这个你因为你数字就数字了，你不能拿它来当变数名称，但是你可以用 A1 等于 3,A2 等于 5, 有没有？你可以前面是一个英文，后面是一个数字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OK, 但是你就不能用数字开头哦，这个可能蛮多任何语言其实都差不多。OK, 齁。再来，所以说第一个字不能是数字，后面是数字 OK。再来另外齁，你的那个符号尽量不要用什么逗点、句点或者顿点等等那些标准符号，尽量都不要用。那只有一个比较安全，就是 underline, 底线。OK, 底线可以哦，但是其他尽量不要用。哦，所以如果你要取什么 A 底线1可以啊， A 底线2可以。哦， underline 是安全的，除了 underline 底线之外其他都不要用。OK, 这个大家注意一下。另外那个命名名称也尽量不要用保留，不能用保留，就是说在程式里面 if, 你不能用 if 等于 3, 不行啊。哦， for 等于 5, 不行。哦，那个保留字也不能用。啊，至于哪些是保留字啊，可能后面我们用到的话会再陆陆续续跟各位做说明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来做一些简单的运算，比如说加减乘除，这个在程式里面该怎么做。 OK, 另外的话呢，一样啦，先加减后乘除，先乘除后加减，在那边的。所以如果你要先加减后乘除，一定要先刮再刮弧起来。 OK, 比如说 ABCD 这样的叙述方法，应该可以看到相加嘛。那这个另外里面可能有比较特殊的，像这个乘啊，乘的话我们以前是这样子啊，在那个程式里面就是一个 star 符号。 OK, 那这个乘的话意思是什么呢？特别注意哦，这个乘两个的话就是3的平方，那如果3的立方的话呢就是乘。 OK, 特别注意哦。啊，另外的话哦，这个乘还有特殊的用途，就是如果你后面是一个数字的话，前数字乘数字，那在这边这样齁。啊，如果前面假设是什么一个文字乘一个了齁，乘几个的话意思是说重复几次的意思。OK, 特别注意哦，在 Python 里面有一个特殊用法，那个乘齁可以拿来乘文字齁，那意思就是说呢重复几个文字的意思哦，这个后面我们也会用到哈。那再来的话，底下哈，我们在讲义里面有提到这个了哈，这个就是 person。哎，那 person, 请问一下，这个 A 里面的结果应该是多少？特别说，这个 person 是求余数，余多少？好，余多少哦 ？OK, 4除以3余多少？余1嘛，所以 A 里面就是1哦。OK。好，这个 person 符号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啊，其他的话就赋予值啦，反正这个算完之后丢过来，好啊，你们也可以怎么样，自己再到那个 Python 里面练习啊，比如自己
用那个 A 加把这个打上去，然后练习一下啊，把它做一个 print， 哎，是吧？平方。因为我刚刚是层层层，它是没有用，只有层层，因为就是它是指数啊，层层就是指数，对，没有层层层。没有层层哦，对，那就你可能用 pow 啦，就是用 mask 点 pow 那个方选的，你就不能用那个层层层的这种方式了。哦，那可能我记错了。OK， 好，哦，所以层层的话是可以做出是相两层两次吧？层层就是指数，嗯，对啊，所以三个三方就是三层层三。OK， 那不然的话，另外还有一个一个module 哈，mesh 里面有个点炮了哈，也可以得到就是我们要的那个几次方、二次方或三次方，如果这个地方没办法做出来的话，那我们也许用那个 mesh， 但那个 mesh 它另外 import， 因为它已经存在，可是你要用它的话，你必须要 import 它。哦，这个后面我们再来看好了哈。OK， 将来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练习哈。那不过这个练习里面的话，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，就是说会多一个形态。这个形态的话呢，它是这个叫 list。如果说将来我们放资料的话，一般是只能放一个，比如我放一个字串，好啊。如果说将来你要放什么一堆字串的话，啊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你可能就是要用一个 list 的形态。这个 list 的形态有点像其他语言里面的那个 array 哈，一个阵列。不过呢，在这个 list 里面哈，最大的不一样哈，就是呢，它里面每一个资料哈，它可以是不同的形态。OK， 我感觉这个有点像那个 Excel 里面啦，反正 Excel 里面你丢什么它，你可以丢一个文字，丢一个数字等等的，它其实丢什么它就是什么。OK， 所以这样的好处就是可以呢预先不需要知道，也是一样大数据分析的那个定义里面，知道来源不确定的话。那不过呢，如果说我今天丢了一个串列，那我希望观察它里面，把里面的资料调出来的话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它里面就是有一个 index， 那 index 的话呢，从0开始，所以如果我要抓第一个，特别注意你就是要用什么 x， 如果你要抓第一个的话中括弧，然后里面的话你给它 0， 如果你抓到的话就会抓第一个啊，以此类推。 OK， 好，所以它的顺序不是从1开始，不像 Excel 里面1第一列就第一个，它从第0开始。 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后面有一个 type，将来如果说呢，你假设写程式里面经常遇到就是你形态错误，那你要想说到底为什么形态错误，你可以把它 type 出来，它会告诉你，哎，那个变数里面它里面到底是放哪一个形态，是 string 呢还是 int 呢还是 float 或者 list。 当然这三种是最常用到的，其他后面当然还有就是比较罕用但是也会用到的相关形态，像 dictionary， 像字典后面也会提到。 OK， 好，所以我们先把比较重要的先把它拉出来，那请各位练习一下吧，把刚刚讲的东西也许你就做一个简单的 sample， 比如说我今天呢我 x 就12到5好了，那我最后把它 print 出来，那里面其中 x4 刮胡2，特别注意，如果我刮胡2的话，请问是抓回来是多少？ OK， 好，特别注意，所以0一二，哎，刚好他就抓到二，所以他 print 出来，哎，就会是我们的结果。啊，请各位待会啊，也是一样，哎，建一个新的 module。所以这个 module 的部分的话呢，一样哦，我刚早上讲过哦，你就直接在这上方 src 上方按右键。那一样 new 的话啊 ，new 的话预设理论应该是会给一个预设，我们按 other 好了，在 other 里面，请你找到 module。啊，其实下一步吧，哈，他问你说你这个 module 名称叫什么？也许你就打一个变数，哈 ，var 好 ，OK。那里面的话呢，请各位啊，这个地方他会问你 templates， 那你就直接哈把它 cancel 掉，这边也用 cancel 好了，直接把程式打在这里。当然，这个我程式其实哈，我先偷懒一下，云端上其实有这一串 ，OK。那请各位试着打打看了，因为大家了解一下，
相关变数哈的这个指定哈跟输出 ，OK， 把它 print 出来，好吧，把这个就是把它这个print OK， 好，那最后结果就出来了。那另外呢，其实哈，我刚刚提到就是一个串列里面哈，你也可以给不同形态的，比如说我今天呢，我这个3哦。假如说我把它 print， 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可以放不同的资料哦，或者你这边 4.0 也可以啦。啊，假如说这个前面两个是整数，后面是那个字串，然后最后一个是浮点，它也会 print 出来。那如果说假如你最后 print 这个假设你要知道说它的形态是什么，那个什么，在外面包一个什么 type， 哦 type， 然后你就把它刮弧包在外面，它会告诉你说，哦，你这个 print 出来的结果。他会把你的那个形态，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形态，哦，他会跟你讲说，哦，它是一个 string， 然后它会出现 class， 哦，它是类别，是一个字串，哦，帮我把它 print 出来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利用这个我在云端上面的范例，哦，去输出那个，哦，x，哦，1到5，哦，试试看，哦，加一些东西吧，比如说我今天希望 print 出来哈，底下我上面等于赋予它啊，总共会有这个5个变数哈，然后当然你可以串这个串列哈 ，list 呢它的特点就是说它里面可以放不同资料形态的资料，当然你要抓它的值的话，就是中括弧里面给它索引值，那当然一定是从0开始，这个比较麻烦一点，因为一般人会觉得说。习惯就从第一个开始，那你如果从第零个开始，哦，有的时候真的比较麻烦，所以像我有的习惯，我干脆把第一个避开，我干脆就第一个不要放资料，我从第二个开始放啊，反正就一开始，这样也 OK 了哈，哦。其实等于是说你第一个空掉，这个取巧的写法，啊，所以后面我会教过一些哈，哦，我可能觉得写程式真的就是不一定要钻牛角尖，可能有一些取巧的方法可以让你程式写的比较简单，也比较好理解。好，这个后面会再跟各位提到。那底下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哈 print 出来，哎，比如说我今天在这个 print 前面哈，我希望怎么样 print 一个东西哈，比如说我 print 啊，前面再加一个什么，加一个string 型别好了，比如 string 型别后面加一个 hello world。那这个底下哈，我如果希望做一个变化，什么变化？哎，一般习惯哈是希望在这边。加一个换行，欸，比如说你在输出的时候希望呢，字跟字中间换个 enter 换行，欸，特别重要，换行的话，哦，你就要注意在那个 Python 里面，哦，你就要懂得所谓的脱译字元，哦，不过这个翻译有点怪怪，所谓的脱译，哦，应该指的就那个地方的那个字元，哦，是一个保留字元，你就要必须要给它一个反斜线开头，那后面的话，哦，你可以看一下底下我这边有一个列，有一个叫脱译字元的一个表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放，如果没有放的话，在讲义里面有啊。那里面如果说我今天呢哈，要输出一个换行的话，那最简单的方法哈，你可以在这个字串里面加一个什么呢？反斜线 n， 反斜线加一个 n， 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它就有换行的效果。所以把它执行的话。各位可以看到这边 Hello World 就换到下一行了。OK, 好，啊。另外还有哪一些呢，你可以加一个反斜线 T, 如果你要在字串中间，哦，加一个什么有点像 Tab 的效果，有点像在 Word 里面叫定位点，你让它可以中间多一个有点像缩排，哦，那你可以用反斜线 T。OK, 那另外如果说我今天希望，哦，比如说我要抓取什么，欸，List 型别里面的第三个资料是像这样子三，不过呢理论上你抓过来的时候，它这个地方呢，如果你要加两个双引号在前后的话，特别因为双引号在程式里面已经被用掉了，所以如果你要加这个两个双引号在这边不出错的话，记得你不能说我直接怎么样，就是在程式里面加什么加那个，如果你要加一个像这样的形态的，特别重要，你不是说像我们一般的理解是直接加什么，欸，加一个双引号在里面放在这里，如果你放这样的话，它就不能理解为什么，因为
这个双引号在程式里面是有意义的，就是代表是字串的开头或者字串的结束。那可是我还是要输出怎么办？很简单，你就在怎么样，在这个双引号前面加一个什么，加一个反斜线就可以了。也就是说呢，你输出的话就加一个反斜线双引号，哎，这样他就知道说啊，原来你是要输出的是一个什么，一个双引号。OK， 那后面的话一样哦，那所以后面串接我要串一个什么，串接一个这个双引号，两个嘛哈，所以自串。那里面的话你不能直接再加一个双引号，你要加一个反斜线双引号。这样的话呢，他就知道说啊，原来你是要输出的是一个后双引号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输出，你可以看到哦，如果你是这样撰写，它输出的结果就会是得到这样的结果。OK， 啊，其他像单引号也是一样，如果你单，因为单引号在 Python 里面也是已经被用掉，所以你单引号你也不能直接，你如果要输出一个单引号，那一样在前面加一个反斜线，好，就可以做输出。OK， 那这里的话请各位试一下吧，就把那个刚刚这个程式变数的输出结果再串接一下。好，不过特别注意就是串接齁，还有会牵涉到转型哦。好，那转型的话，如果它本身就自串，自串加自串它输出是 OK 的。可是如果说它本来里面的资料是数字的，或者是有浮点的，有小数点的话，那你记得要转型齁，转型的方式跟早上讲的是一样的齁，就是如果你要自串串自串，就是记得要加一个 str 齁。